Hello，朋友们，我是罗威。我想要聊一下这个始祖鸟的喜马拉雅山烟花项目，专业相关啊。我的专业就是环境科学。说一个可能无人在意的冷知识，就是始祖鸟的这个喜马拉雅山的烟花燃放项目是没有环评的。对，是没有环评的。你看最开始的官方通报就是这么说的。那为什么没有环评？因为用的是环保材料，所以呢不用环评，就只需要县、镇、村3级通过即可。那这个环保材料是什么环保材料？是一种铯粉，是通过了2022年北京冬奥会的检测，并且其污染物是符合环保标准的。所以逻辑就是，既然污染物是符合环保标准的，那也就没有必要再去做一次环评了。好了，那这个逻辑的 bug 点在哪里？答案就是环境和环境是不一样的，朋友们。就我们经常说，青藏高原地区是属于生态特别脆弱的地区，是什么意思？判断一个生态系统的强弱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标准，就是物种的多样性。多样性丰富，生态系统一般就会比较强悍。像起个火啊，或者是发个灾害，都可以很快的恢复。比如说吧，一把火烧死了 A，B 是以 A 为生的，但现在 A 没有了，那么 B 可以吃其他的食物，也可以维持自己的存活，那就不会对以 B 为食物的物种 C 造成特别大的影响。OK， 那整个生态系统其实就还是能够运转。那如果是生态系统没什么物种的多样性，整个食物链条也非常的单一 ，B 吃 A。C 吃 B， 那如果 A 挂掉了，那 B 也会饿死。以 B 为食物的物种 C 最终也会完犊子。所以你弄掉了一个物种，整个生态系统都会完犊子。这种生态系统就非常的脆弱。物种的多样性以及基于这种多样性所带来的整个食物链的复杂性，对生态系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其实呢，喜马拉雅山的物种多样性还是很丰富的，但是呢，那是因为它的海拔很高。从0到好几千米，每一个海拔区域它都有相对应的一个比较独立的生态系统，这个生态系统里面都会有各自生活的一些物种，所以它整体看起来它的物种多样性还是比较丰富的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就单独的拎其中某一个具体的海拔区域的这个生态系统来说，那它的物种多样性其实就没有那么多了，特别是你上到海拔4、5千米这样的高度，也就是所谓的高山草甸的生态系统，那物种的多样性是非常匮乏的。光单纯的这个草甸活下来、生长出来，都是要费很长的时间。在这种系统里面，每一个物种它能存活下来，都是经过了比人类不知道长多久的漫长的自然选择进化的一个结果。它在整个系统里面都扮演着非常关键的一环。那你弄死一个物种，你确实就有可能差不多把整个生态系统都给我们崩塌掉了。这就是为什么说这种生态系统特别脆弱的原因。好了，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个生物可降解是基于北京地区，或者说是基于人类聚居区的生物而言，还是基于这种海拔4、5千米那里面的生态系统里面的生物而言？没错，都是生物，但是生物和生物也是不一样的。特别简单的道理，你拉一坨屎，你拉在一个城市的街头，可能第2天它就不见了，有可能被狗吃了，也有可能被微生物给分解掉了，反正就很快嘛。但是如果你拉一坨屎拉在珠峰上面，可能第2年它还在，没开玩笑啊，朋友们。现在因为爬珠峰的人确实很多，人类要在上面拉屎，要排粪便，所以现在人类的粪便污染已经成为珠峰上非常严重的一种污染了。因为那边的微生物它处理不了人类的粪便，还有就是人类的尸体。生物可降解的前提是得有生物呀，而这个地方基本上都没什么生物，那怎么降解？食物链简单而且直接，根本就经不起造。人类聚居区的生物可降解标准和海拔4、5千米的生物可降解标准，它能是同一个标准吗，朋友们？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吧，归根结底所反映出来的其实是规则的漏洞。咱们好像没有特别专门的针对喜马拉雅山，或者是专门针对青藏高原这种特殊区域的环境评价标准，或者是人类活动排放的一些标准等等。我可能觉得这个是整个事件里面最大的 bug。